吃早餐的时候，来请问一下你们后面这一个后半段有没有人吃素的？来请举手。因为素食哎吗？好，来我们前半段来看一下有没有吃素的？来请一下，请举手。哎，吃素食的有没有？整天吃素的有没有？好，没有哈。好，那早餐时间你没有用早餐。好。我喝奶，我嘉美体育会哈，年度旅游到南投天梯佛探顶一日游，现在时间嘛是6:50，已经出发了，在国道。先介绍我们的司机大哥，哎，今天呢为我们担任驾驶的呢是一位黄先生啊。我们的司机大哥呢，我每次都怎么介绍他呢？你们听听看哈，我都说他是一个第一个服务热忱，第二个经验丰富，第三优良驾驶。哎，所以呢，你也开车刚好错到一身优良菜，刚刚很亚蛮烟。第一个会很平稳，第二呢很舒适，第三呢保证不晕车。就是一送餐就同意讲，哎呦，我也错跳先，哎呦，我也错来宾，我那个来回新厂啊，原来其实做到黄先生开的游览车是保证不晕车哈。好，司机大哥介绍完了，那接下来就介绍我本人哈。哎，来回应小想想他，哎，应该非常高兴，也非常荣幸哈，有这个机会啊，哎，来为大家服务，好，来台大高雄车的聊啊，你们的旅游就一天哈，一天当中。很难为恩爱父母，请不要客气哈。哎，只要你吩咐一声，我会为你服务到家。其实呢，这我们那个黄先生开的游览车的话呢，车上是没有什么好特别服务或是什么特别招待啊。一讲哎，茶水无限量供应，哎，可也是茶，它也是水，它就是白开水哈。哎，如果你们需要，跟我讲，我会随时为你们准备的哈。好嘞，接下来我们今天是上推茶哈。三台，我们这台是假车啊，几乎每一台都可以说是爆满的啦。那一推游览车呢，凑到内嘛，可能凑到43个人。哎，我们今天这部车呢，啊，大大小小加起来总共41个哦，算起很动内美，你讲凑动内美了啊，这样子啊。三台车，100多位，如果去到哪个地方休息哈，还是说给大家上化妆室的话呢，在时间上，阿伯老台噶讲啊，这边休息多久，时间多，请台噶哈准时对我来送茶，这样以免呢耽误到大家的时间。台噶主地哦，冲得出得了，一推茶一共有13人摸了，车上集合摸没有点人数都是少一位，怎么样？我们一定要等到人数到齐才可以出发，懂吗？你一个人要是浪费了2分钟，两个人又浪费4分钟，你想看，如果你要是浪费了10分钟的话，哇，就是一起什么所有的行程就慢慢都会延后啊，这个时间上大家稍微配合一下啊，就这样子。我们现在从这边出发的话，然后我们就预计在那个苗栗的西湖哦，西湖给大家上个化妆室啊，就这样子哈。我们的车牌号码来，大家记一下哈，我们的车牌号码是142SS。142SS，我们是假车，那车条贴签有吗？哈，我们有贴哦，贴着一个杨梅市体育会哈，然后那什么中部资讯之旅，我们是假车，因为我们今天是新竹客运的游览车3台，你跟我外表长得一模一样哈，长得一模一样，所以呢，你不要所以都上下车的时候看一下哦，我们是假车，还有我们车牌号码给一下，今天是礼拜天，其实还是很多人出来旅游哈，而且天气又好。好，不管到哪里的时候呢，上下车稍微注意一下哈，送茶干哈，不要上啊。我简单啊，恭贺两手红啊，在这边就祝大家哈旅途愉快，谢谢大家。接下来呢，要请我们的主办人，我们的梁先生。我跟梁先生通过很多电话，但是我是第一次看到他。我才知道我们梁先生长得这么年轻，这么帅。来，掌声欢迎梁先生。好，师傅哈，我们黄董，还有我们大同小姐，在座的伙伴，我们的。杨女士哈，好，杨先生，还有我们的摄影组长哈，我们古松老师摄影组长，以及我们最敬爱的各位伙伴啊，各位乡亲啊，女士先生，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相逢自是有缘，杨梅市体育会以各位在座的嘉宾为尊，非常感谢大家能够捧场这一次的
101年度的秋季之旅哈、哦。那么我们这个车子哈、哦，是因为今年我们秀才里志工队去蝴蝶馆，然后我们第一次跟他的一个交流，然后亚洲福德池进香，今年的进香哈、哦，我们六台车。我觉得他们的车子蛮新的，而且我们黄先生呢、啊，还有我们大鹏小姐服务的都很一般，都非常的满意哈、哦。所以我们就这次呢是拜托他们，因为他们的车子是去年的新车了哈、哦，那大家坐起来会比较舒适。那么在这边呢也跟各位伙伴报告啊，那个。我们今年12月31号，活力杨梅市飞耀102啊，是我们杨梅市体育会来主办，这次呢，我们公所是补助60万哈、啊，那理事长也非常认真啊，到处去要钱哈、啊，包括客家书籍哈、啊，台油中油台电。还有一些企业厂商，甚至我找市长说真的不够钱了，市长也帮我想办法哈、哦。那我们基本我现在估算就要60万的活动，我们大概会办个90万的品质出来。我跟各位报告，这次我们的主秀是张秀清哈、哦，张秀清原来是要我们15万，后来透过关系找跆拳道的全国的理事长，也就是金瑞瑶的。老公啊，许安静，帮我们接洽，后来是12万，他是唱主秀，另外有5位是二线的演员，还有2位的客家的歌后，还有圣保罗大型的魔术，还有我们经常上电视的郑雅云，客家八音肚皮舞，以及在座的还有我们世界热舞，那时间排到满满，我现在变成6点半就开始了。给我社团哦，很多里长都一直给我施压力说，说啊，我的里面的社团你要给他上台，不用钱都要给他上台哦，不要没有津贴都要给他上台，这很头大。我那个歌星就签约到了哈、哦，想要把他刷掉2个，给社团，他又不好刷啊。他说这个谈好了，我尽量会安排好让大家。尤其我们在座的有我们世界热舞的各位小姐哈、哦，她都跳得很棒。我记得到石门水库那一团，大家呢非常的动作一致，那赢得非常多的掌声。那这次也是要麻烦你们，还有我们杜班长哈、哦，我们杜班长的我们课，秀才里的三哥班哈、哦，要只有一个三哥班上台哦，所以你们在座有很多三哥班的。你们要表现，让大家刮目相看，好不好？那还是要拜托大家了哈、哦。当天哈、哦，我们务必要出席了哈、哦。那我今年我会有应，如果能参加，包括我们秀才里的志工也一样，如果能全程参加的哈、哦，我会发2张的消费券哈、哦，让大家这么冷的天气呢。有一个热的东西可以喝哈、哦，这比较算对我们工作人员比较贴心的一个想法。以前都发100块嘛，那今年就说12点，不要说名字签一签就绕跑啊，先发1张啊，那有留下来帮忙整理环境的哈、哦，再发1张哈、哦，你没有吃的话可以跟大会换现金，好、哦。那我们原则上，整个规划是我在那边规划哈，就是我需要，当天排椅子，好，那我们场地组我们杨班长哈，有5位场地组都有卡车的哈，然后，结束的时候帮忙就整理环境，就这样而已。我想说，是礼拜一嘛，第二天休假嘛哈，元旦嘛哈，那大家辛苦一下，然后一个社团哈，你。没有办活动啊，就没有向心力哈、哦。那我们体育会的风评，在这市府团队里面，都是顶呱呱的哈、哦。每一次为什么大型的活动，我们市府团队市长都那么器重我们哈、哦，所以我们
办的哈，绝对是，我想今年我在外面跟人家点头，跟人家拆开了大概一二十万哈，我想以后别的社团应该不敢接这种活动了。这种活动哈，像去年他是60万啊，然后狗无赛了哈，又反正就是60万花掉哈，天天办曾一家跟这个小钟，还有我们今年的主秀张秀清，大家就可以看到我们办的品质。我也要求烟火一定要达到5万块以上，啊，舞台我这次是200寸的电视墙，然后大型的舞台，啊，不像别的单位是一个车子打开的那种小舞台哈，我们要办就办的有声有色啊，要不然就在家看电视就好了，对不对哈？大家说对不对？所以大家一定要出来帮忙，啊，不能参加的举手。跨年晚会不能参加的举手，哦，都有举手，不要骗我啊！哦，一定要搭响知名度啊！再接其他的活动，包括像去年的天川日的客家文化节，等等活动，甚至明年的义民祭，我都敢接，因为我现在上个月10月份退休了哈，我现在成立一个新彩国际行销公司，主要就是承办庙会。大型活动，歌星的经济，所以我们叫歌星那些会比较便宜哈，我就省一些经费，然后给我们体育会做基金哈，然后跨年我们的会员大会，绝对有参加服务的会员哈或者志工，绝对会有这个加码的福利哈，大家都会通通有奖。我想身为一个理事长，就是要为所有的会员。来去到外面去谋钱了哈，为大家谋福利，以上哈，祝福大家今天玩得愉快，大家心想事成，然后会员大会呢尽量也要出席哈，你想我们缴1000块，那半桌半400块，然后饮料就450了，啊，今天呢旅行补助500，就是450还大家了。这种社团杨梅有几个社团像我们这样的福利，对不对哈？而且个人也经过协调啊，我本来想说理事长我到今年就任满了，我想说交还我们的荣誉理事长张议员，啊，张议员一再跟我促膝长谈哈，啊，叫我再帮他一任，他在接资源服务协会跟社区理事长，那等于说。在座的有意参加明年度的里监事的人员哈，也可以来这边跟我报名，然后我也非常的努力哈，在下一任找我的目标是找10位的顾问，一个顾问是10000块，我想说有这些顾问费就可以明年做更漂亮的制服跟帽子，让我们体育会出去哈穿的更亮丽这样子哈，那。也希望大家踊跃报名参加里监事的选举哈，那最后祝福大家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，财丁两旺，富贵连连，谢谢。好，谢谢我们的梁先生。没有讲说在哪里啊？哦，会有。你说地点是吗？对啊。地点我们会办的，我印了52000份的 DM， 整个杨梅市我会透过行政系统，每户一张 DM， 一张摩彩券，哦，在天成隔壁那个阳明夜市广场，阳明国中对面那个很10000块跟他租了没那个场地，哦，火车站现在大家知道坐地下道了哈，哦，已经没有场地了，然后后站太窄，那个如果是道路那个地下道开通以后，放烟火都没有地方放，所以我们。找那个地方旁边的住户很多，那基本的人潮就会有，好，那我们DM不像别的单位，像中秋节。